刘小姨，给我。小姨呢？水。起来。好不好？什么？这啥？你自己下嘛。对啦。那哥哥在笑，你笑什么？给妈打招呼。慢一点啊。哎哎，哟哟。阿胖，妈看你小鼻子，你小鼻子呢？你小鼻子，咦，晒破了。我看你可丑，你丑不丑？哎，阿胖，给你们看看什么叫幸福。给妈妈吃啊。好。谢谢你啊。
你叫贝贝呀？哥背不动你呀，你抱一抱吧。哇！你干啥？呀！那打什么？你能打开吗？你能不能打开？你让哥哥给你打开，你让哥哥帮你打开。阿胖，你还能够到吗？还有吗？掉了没？是掉了还是藏起来了？藏啊！你藏它干嘛？你捡不起来了吧？捡不起来了。啊，还有吗？爸，没啦。谁扔掉了？是谁扔掉的？谁扔掉的？是不是弟弟？这不要了。打到脸了。